叔、大婶儿，你们是不是认错猪了？错不了，我们怎么会认错自己的孩子？当年来到武林星以后，你就走丢了，现在终于回来了。抱歉，我真的不是你们的儿子，我叫小呆呆。不可能！你看这猪鼻子，这猪耳朵，还有这猪屁股，就是我的儿子。